叶连欢，你要睡觉啦？那个门关了，这里也关了，只有那里开着，所以你要去哪里睡？真棒，那你进去睡觉吧。你先上床，我跟着你。真棒，我给你拉开被子啊。你找到我睡的位置，躺下给我暖床。真棒！哎呀，清理干净了就自觉睡觉啊。哦，这么困啦，那赶紧睡觉吧。晚安喽，宝贝。